伏天沧海远，去世法舟轻。瀚海蓝钢百丈冰，愁云惨淡万里凝。如果回到大航海时代，屏幕前的你会想做些什么呢？像路飞一样吞下恶魔果实，伸长自己的器官去惩恶扬善，还是像加勒比海盗一样一起纵横四海，去经历一段不可思议的人鬼奇缘？我超级有种，只想做一名安安静静的海上音乐家，用伟大的音符来温暖同伴们的心灵，让他们在残酷的嗜血战场上依然相信奇迹，以及在空虚的航海生活中享受岁月这般静好。2018年3月20日即将发售的微软超级野心大作《盗贼之海》，在近期发售前开放了最后一次公测后，总算让望眼欲穿的大众玩家亲自体验了一把这款3A 级游戏的魅力。商谈、补给、起锚、掌舵，扬帆起航。微软不负众望地向我们提供了一个目前市面上最接近于原始航海时代的真实体验。玩家们可以在这一次的公测中，或单人、或双人、或4人一组，驾驶木质舰船出海，进行商业抓鸡、捕捉野猪、寻宝以及勇闯骷髅岛的任务。由于这次公测是世界服，玩家来自全球各地。如果你选择与陌生人组队模式，那么不管是友善的白皮鲁瑟尔海贼团，还是脾气火爆的黑叔叔海贼团，或是满嘴哈噜的印度阿三海贼团，还是发现你不会说俄语就屏蔽你的战斗民族毛子海贼团，只要你是个诚实靠谱的船员，你立刻就能体验到这款游戏非凡的社交乐趣。但如果两个团队在海面上相遇，在不了解对方真实目的的情况下，双方船员立马像打了鸡血一样全员奋起，二话不说就是开干，不把对方的舰船轰至渣，绝不罢休。真实的航海情景模拟，真实的海战，真正的黑暗森林航海法则，这就是这个游戏最大的魅力。然而，并不是所有的玩家都崇尚暴力，毕竟 Peace and Love 才是人类精英团体最向往的境界。那么，在一些接任务的公共岛屿，玩家们会对那些刚刚完成任务带着宝箱回来结算的玩家拉起手风琴，夹道欢迎，或是开一个大型的露天演奏会，一起喝酒喝到酩酊大醉，体验第一人称带来的酒后驾船的快感。当然，酒驾的后果也要自己承担。总之，是善是恶，你可以自己一手选择。最令人期待的是，游戏厂商宣称该游戏拥有目前市面上最流行的大逃杀模式及吃鸡模式，在蔚蓝的海面上展开一场百团大战，想想就令人激动。优点：一、纸娃娃系统让玩家化身游戏中的主角更有代入感；二、支持 4K HDR， 匠心营造的极致童话画面让玩家仿佛置身于这个动画世界内；三、社交游戏属性，航海体验闲时玩一玩还不错；四、拥有吃鸡模式，这个模式火不火大家都知道了；五、微软的服务器联机有保障。缺点：一、第一人称很不习惯；二、任务枯燥太重复；三、PVP 输了没有惩罚；四、船没有归属感；五、游戏会消耗太多的时间，不适合中国国情。那么这个游戏的适合人群：一是没有生活压力的富二代游戏玩家；二是没有工作失去了生活方向的屌丝玩家，比如说像我；三是依靠出卖宝贵的游戏体验赚钱的暴发户游戏主播。由于这一次的公测内容并不是游戏的全貌，游戏内还有很多好玩的东西没有解锁，让我们一起来期待3月20日的游戏正式发售吧。